现在春天啊，身边咳嗽的朋友还真不少，都半个多月了还不见好，太烦人了。尤其是那种咳的感觉把肺都要咳出来似的啊。不过呢，不用太着急啊。要是你被这个顽固的咳嗽缠上了，今天啊，我教大家一个小妙招，超级简单，效果呢棒棒的。我新开了一个田生理中医学堂的视频号，目标呢是带学生教会他们呢用纯正的中医看病，帮助更多人。欢迎大家呢关注，推荐学员呢给我。咱们服病学说认为啊，咳嗽是因为环境、药物、生活习惯等多种因素导致什么呢？我们的上呼吸道啊，它的微生态系统和黏膜免疫屏障受到破坏，从而引起的咳嗽。首先呢，我们准备半个白萝卜，一个雪梨，记住了啊，皮儿不要削，皮儿呢，白萝卜和雪梨皮儿都不用削，洗干净了直接切块就行啊。然后呢，放点枸杞子，3颗红枣，10颗呢川贝，川贝一定要放的啊。最后别忘了再放2片生姜，一起煮起来，煮它15分钟，然后加点黄冰糖，甜甜的，还能润肺，喝上一口暖乎乎的汤水，咳嗽马上就能够缓解很多。别犹豫，今天晚上咱们就回家试一试。欢迎大家呢在评论区留言，和我一起讨论呢咳嗽的相关话题。